大家好，我是 Kenny， 今天来给各位组装一台 ARGB 灯光主题的游戏主机。近几年来 ，RGB 灯光特效已经成为了众多电脑硬件的特色之一。不管是主板、显卡、风扇、散热器等，就连我们现在不离身的口罩也都推出 RGB 了。而且坊间也流传着这么一句话：拥有了 RGB 灯光就能够提升30%的性能。可见 RGB 灯光特效有多么的重要，对吧？老观众应该也知道，我自己在工作室的主机也是一套全 ARGB 灯光主题的工作主机，就是以华硕的 ROG C8H 来进行灯光同步驱动的，并且一直以来不少网友询问应该如何配置一台 ARGB 主题的主机。一般来说，我自己也会推荐华硕的主板和软件作为同步使用。而早在2年前，一网友做过了一期以华硕的灯光软件作为同步的 RGB 电脑主机。2年过去了，其实不少厂家也不断更新自己的灯光软件。这回我也想尝试一下，除了华硕以外，其他厂家的灯光软件所打造出来的效果又是怎么样的？于是就有今天的这期节目了。因此，今天这期节目呢，就不用上华硕的灯光同步主题，而是尝试其他的灯光软件，看看效果是不是也很好看。由于想要简单进行灯光同步的话，还是尽量以主板支持的灯光软件来进行控制，因此主板的选择就变得非常重要了。这次选择的是华擎太极和雷蛇的联名款 ASRock Taichi B550 Razor Edition。作为太极旗舰级别的款式以及登场雷蛇的联名，不论是用料规格或是配置都相当的豪华，一点也不输给顶级的 S570 主板。加上雷蛇的联名，主板的所有自带灯光以及4个灯光同步接口都能够通过雷蛇的 Chroma Studio 来进行同步，灯光可玩性比起华擎自家的 Polychrome 好了不少。不过也因为如此，自家的 Polychrome 是不能够在这一款雷蛇联名款上安装并使用的，要特别留意一下了。处理器是 AMD Ryzen 7 5800X，虽然说处理器不自带灯光效果，只要压在上面的处理器有灯光效果就行了，因此处理器用哪一个都无所谓。但毕竟要组建一台带灯光主题的游戏主机，自然还是要选择现阶段游戏性能表现不错的 5800X 了。机体内存是选择大家都不陌生的知奇幻光级 16GB x 2 DDR4 3276套条。原本是打算选择其他款式的，但近期记忆体内存又开始涨价了起来，而我原本就有多出这一套幻光级，于是就顺手拿来搭配了。加上这次是我第一次使用华擎和雷蛇联名的主板，为了避免灯光兼容有问题，选择幻光级来尽可能避免灯光同步不稳定的问题。由于主板覆盖了完整的散热装甲 ，SSD 只要选择常规的就行了。反正散热装甲也会覆盖着完全看不到。选择的依旧是那一片希捷酷玩 5201TB。这一次也要感谢在分析工艺的协助下，完成了全套机电硬件的搭配。首先是电源，是分析工艺的 ion Go 850W 金牌全模组电源，日式电容外加7年保修，用料是非常棒的。而这一次我还特地去找了37.2度定制线，定制了一套黑绿配色的编织线来提升整体的外观质感。机箱同样是来自分析工艺的 Meshify 2 Compact， 属于一款短风道的中塔机箱。前面是一整片的 Mesh 通风网孔面板，较小的体积也适合对体积较为敏感的玩家所选择。两侧面板是免螺丝的扣装开关，不容易因为有螺丝挤压导致玻璃侧板压碎的情况，安装的体验也会更友好一些。再来是散热器，也是来自分型工艺 Celsius Plus S36 Prisma 360一体式水冷，是一款支持 ARGB 灯光同步的一体式水冷。除了搭配的风扇是采用自家的 Prisma 系列，冷头也是有一圈非常耐看的 ARGB 灯光效果。此外 ，S36 Prisma 还集成了极限器在冷排的尾端，方便给众多设备进行极限处理。而 Meshify 2 Compact 前脸是支持360冷排的，将机箱原生的2把风扇拆除后，就能够将 S36 Prisma 给安装上去了。冷排是从机箱外面吸取冷空气为冷排进行散热，避免了使用高热量显卡在机箱内导致冷排吸取显卡的热空气状况。因为 Meshify 2 Compact 自带的风扇都是无光的，而这里将机箱内所有风扇都换成了分型工艺 Prisma 系列的 ARGB 风扇。
Prisma 风扇是支持5伏3帧 ARGB 同步，也支持各家主板厂家的灯光协议，同步起来还是非常简单的。显卡的部分我并没有选择华擎家的 A 卡，因为搞不到。显卡的部分这一次是拿了我自己的 EVGA 3080 FTW3 Ultra 来搭配，毕竟现在的显卡还真不好搞，所以就将就一点吧。EVGA 的 FTW3 Ultra 系列拥有一条非常长的 RGB 导光条，可以有效的将漂亮的 RGB 灯光给展现出来。此外，这一次30系的 FTW3 系列也升级了散热器，散热性能非常棒的同时，噪音表现也非常不错。而且在显卡旁边还支持了 PWM 风扇接口和一个5伏3帧的 ARGB 接口，可以连接更多的灯光设备和风扇。完成了主机的安装后，就是来看看最终的灯光效果了。不过在进行灯光效果前，首先来给主机进行灯光同步特效设置。这张华擎 B550太极雷蛇版能够直接安装雷蛇的 Chroma Studio 软件，在里头可以非常自由的设置自己喜欢的灯光效果，而且还能够设置非常多的图层，效果一点都不输给华硕的 AuraSync。虽然 EVGA 3080 FTW3 Ultra 没办法通过华擎的太极 B550 雷蛇版进行灯光同步，但是还是能够通过 EVGA 自家的 Precision S1 软件调整到接近的效果。完成了灯光同步的设置后，来看看主机的整体灯光效果吧。华擎这一次和雷蛇的联名主板，很大的提升了灯光特效的自由性，而对于灯光有一定的要求，还是可以考虑一下的。另外还意外发现，分析工艺的灯光设备做的也挺不错的，虽然没有主流那几个灯厂那样玩出很多花样，不过传统的灯光效果也非常的耐看，对那些有分形工艺信仰的信徒们也是个不错的选择。此外，我还尝试了使用分形工艺的 Flex B20 显卡梳妆支架，来将这张 EVGA 的3080 FTW3 切换成梳妆模式，只需要拆卸机箱所有 PCIe 单板就能够替换了。不过替换后感觉还是没有直插的好看，这也是因为 FTW3 系列的显卡风扇是无关，看起来还是不够绚丽。这时候如果有一张微星的超容，估计梳妆显卡的效果就会特别好看了。看完了外观，来看看这台主机的性能表现。5800S 和3080的性能大家都已经再熟悉不过了，因此就简单给大家跑个赛博朋克2077来试试。画质设置到最高画质，外加高质量光追特效，再开启平衡 DLSS 功能，在 2K 分辨率下可以跑到平均75帧左右。游戏的体验是非常的流畅。果然给3080跑个 2K 还是有点看不起它。不过目前没有 4K 的显示屏，所以我也懒得再继续演示了。总的来说，虽然比起主流玩灯的那几个品牌，可能灯光的元素还不够丰富，但毕竟灯光效果好不好看还是很看个人喜好的。而这次也只是演示了一下，看看跳脱了那几个主流灯厂的产品，产生了不同的搭配，来看看效果
结果还算是满意的。好了，以上就是这一次影片的全部内容了。希望这一次的影片可以给你们过一过装机的瘾，毕竟今天的装机影片还真不好做。如果觉得这一期内容还不错，就别忘了点赞、分享支持一下。新观众也别忘了订阅我的 YouTube 频道，以及加入我的 Discord 交流群。另外，观众们有更好的灯光硬件搭配建议，也欢迎在影片下方留言来一同交流。那么这一次的影片就到此为止了，我是 Kenny，我们下期影片见。